OK， 我名叫李良梅。OK， 我是现任的这个加拿大亚裔多元文化协会的会长。今天的活动是我们就这个推广这个 Asian Heritage Month， 就是在国语我们是说是亚裔这个文化业。哦，我们这今天有三个活动。第一个活动就是我们的这个这个 Outstanding Asian Canadian Community Award Night， 就是说这个亚裔杰出成就人士这个晚宴。OK， 那么第二个就是歌唱比赛，这个是年轻的人的歌唱比赛。第三个节目就是这个海报，就是这个海报里面呢就宣布有三个华裔的这个英雄，就是在警察局啦，上任的，还有在救火啦，还有一个就是emergency。这三个杰出人士是怎么挑选出来的？哦，第一最重要的条件就是他们对他们的社团，哈、哦，和这个加拿大的社会有贡献的哈、哦，就这个已经选出来了。现在我们有大概有十一位，因为每个社团应该是有个代表的，啊、哦。是每个社团选一个代表，在最后选几个还是相对代表？每一个国家、每一个社团、每一个文化都有一个代表。So, 比如说马来西亚有个代表了哈，印尼有个代表了，越南一个代表这样的哈，啊。那么颁奖典礼什么时候？5月2号。在什么地方？在这个叫 Verde Banquet Hall， 在这个 Mississauga 那边。OK。整三个活动里面有没有详细资料 ？Website 大家看。你可以到 cmcasians.com， cmcasians.com。上面都有资料。对。Okay. 对。好，谢谢。James 那样子的。